盘点世界上评分最高的运动番，蓝色监狱只能排倒数。第10，黑子的篮球第3季 ，MAL 评分8.30。这是一部以篮球为主的热血竞技动漫，也是继经典之作《灌篮高手》后的新番。它打破了运动题材动漫的局限性，故事围绕奇迹的时代5位天才篮球员和一个被称为梦幻的第6人黑子哲也展开。主角黑子并非传统的篮球明星，他以配合和团队合作作为自己的武器，提出了我是你的影子的理念，强调了团队合作的重要性。不过黑蓝也有弱点，他后期的设定上略显夸张。与经典动漫《灌篮高手》相比，黑子的篮球一直被 SD 迷戏称为大型科幻技能类题材动漫，也有人将其与网球王子比较，戏称为杀人篮球，可依然丝毫不影响漫迷对他的喜爱。第9，钻石王牌第2季 ，MAL 评分8.30。这是一部以棒球为题材的少年运动番，以写实不开挂、热血、作画质量高闻名，甚至动漫迷们封为棒球界的灌篮高手。动画以中学时代被老师从普通学校拉到豪强棒球学校的男主泽村荣村为开端，与玉姓一野、降谷小等人的相遇，和大家一起备战甲子园争夺王牌的故事。钻石王牌也是运动番中最神奇的一部，因为它的制作处处透露着贫穷气息，每一集20分钟都有10分钟的 PPT 场景，剧情推进不靠画面，全靠声优，但它却是值得你一路追下去的优秀运动番，绝对会给你带来许多感动。即便是遍地的 PPT， 我们对钻石王牌的热爱依然不减。第8，蓝色监狱 MAL 评分8.30。在以往涉及到体育类的动漫中，无论是足球类还是排球类，都是以青春热血为看点，但有这样一部动漫反其道而行之，它将足球运动和暗黑为善联系在了一起，那就是蓝色监狱。与其说这是一部足球番，倒不如说它是一部密室大逃杀番。从剧情上看，这部动漫有点像鱿鱼游戏，但并不血腥，所有人赌上自己未来的足球人生。如果这时有辆车就好了，也许就不用赌上自己的未来。点击左下角打开堵车帝，首页点击排行榜，每月汽车的销量、降价等榜单任你查看，让汽车真实销量数据说话。无论有多优秀的足球天赋，输了便没有未来。这不是青春和热血的颂歌，而是没有退路的相互厮杀。